我想在家里做一个猫咪床头，用来安抚我跌宕的灵魂。因为最近睡觉的时候，脑袋总是冒绿光。今天我要重振旗鼓，于是买了一块木板，根据画好的图纸，先把猫咪床头的造型给画出来。我一直都想养一只猫，但是总感觉我会照顾不好它。画好造型之后，就可以上电锯了。日月山川见证我奔向你，你美得像花，我说不出话。还需要用打磨机彻底的打磨一下，整体效果感觉憨憨的，边边角角摸起来也特别的圆润。接下来我想尝试可不可以把猫的眼睛用树脂胶做成透明的，这里还加了点颜色，慢慢的倒进去。等了1天之后，树脂胶就干得差不多了。因为我想要这样的木纹效果，但是当我涂上木蜡油的时候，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个颜色不是我想要的感觉，而且还没有涂抹均匀，颜色磕磕绊绊的非常深。于是我